这个展览是由李云胜经过20多年的研究跟1年多的制作而举办的，他的目的是在说明他研究出来的宇宙跟人的原始以及成长概况。展览的内容分3部分，第一部分是说明宇宙星球的来源，第二部分是说明地球上最初动物生命的形成跟演变，第三部分是说明最初地球地壳的变化原因。这个展览将在中山堂展出4天，到31号结束。